大家好，我是小小，我是 Max，欢迎大家来到 AI 思维挑战赛第95期。也是你发力爽，我嘴我爽第24期，来看看这一季带来哪些有趣的事情呢？哥哥，这张图是原来这样看恐怖片就不觉得恐怖了，他是怎样看的呢？好像前面放了一个，把它变成就是奇怪的图片，是不是？对的，我也有我的方法，我的方法是开静音，只开画面还好，对，如果好像配音给人的，它营造的环境对吧？比较吓人。对，当然也有时候画面它会出现这种的，就是突然的冒出来。对，你看过最恐怖的或者说有印象的恐怖片是什么呢？美国的那个潜伏，哦，对，潜伏。其实它画面倒是不是很恐怖，但是它给你营造的一个氛围感，然后让你有一种心灵的害怕。然后有灵媒对吧？对，就有点害怕。它还有几部有续集，我记得清楚的就是不是比较恐怖，是它的剧情比较完整的一个，就是那个小朋友，他能看到死去的，有印象吧？也就是他最先发现呢，他是在一个教堂里面，然后那个人呢，他是想去安慰这个小孩，一直到结局，到最后才揭开这个反转。对，他这个伏笔埋得特别深，原来他自己记不起来了，他自己已经去世了，所以他问了那小孩，为什么有些人去世了不愿意离开呢？就是他整个逻辑、整个剧情非常不错。好的，各位有哪些记忆犹新的恐怖片呢？好的，那我们看下一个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分，那个字读什么？分量高分量高，心情自然好。啊，给大家说说了。社畜后的我，25岁的年纪，求生活善待二群老人，二群老人。60岁的身体，今日什么都没有做，但是好累呢。10岁的收入，为什么现在收入很低？求发达的一个教程。3岁的情绪管理，忍不了了，想一拳打爆地球。3岁那个时候还没有情绪管理这个东西，就是还没出现管理，这个情绪就是放任自由的，就该哭哭该闹闹，然后也认为哭一哭闹一闹，东西自然就来了就好了。对，他认为是在他们的世界里面是这样认为的，就是不管他的身体、他的收入、他的情绪和他的真实的年龄是分开的。对，是的。这个背后有原因的，他身体为什么分开了，收入为什么分开了？对，是什么造就的？之前也有这个问题吗？还是说这个问题是独特的，是只出现在某一个特定的年代才有的？这个都要去研究这个背后的社会现状。对，那好，我们看下一个图。儿子说：“我是被领养的吗？”这个爸爸说：“还不是，我们还没有找到愿意领养你的人。”对，大家今天笑了吗？不要在意别人怎么看你，因为根本没有人在看你。OK，I don't care。这个就是我们上一期节目讲过，对吧？上对，期节目。是的。好，今天的最后一章发给 AI。他说这是一个什么什么的故事，那你可以点一下就显示出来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吗？我不晓得。上班族王子击退工作日恶魔，救下星期日公主，过上幸福快乐的生活。这个是一个数学问题。好的，我们把图片发给了这个 AI，看它能不能完整的算出来了。之前的它是没有算出来的，对吧？对。我们之前用那个软件。好的，他说鹦鹉的身高是30，而且他把单位也补充完整了，应该是厘米，30厘米。如果鹦鹉是30厘米的话，那它就有170，可是
从这里到这里是170，也就是说它不是30厘米，也就是说，看来这个 AI 也是没有领会到吧。那好，大家算出来没有呢？今天我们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别忘了点赞和订阅我们的频道哦，拜拜。